国庆干啥了？当这个问题扔给宅在家里的人时，可能很多人都会回答，陪老人看娘道。娘道作为接当香蜜的新剧，该剧既没有流量明星的加入，也没有高调的宣发。然而就这样一部几乎没有存在感的剧，却接连干翻了梁生和陈红年代，收视率甚至都破了两。要知道今年国剧的表现异常惨淡，娘道的惊人表现更是间接证明了永远都不要忽视老人们对遥控器的掌控权。但豆瓣上该剧的评分一落千丈，从三分降到 2.9， 结果今天一刷新只剩 2.8 分了。八成的人给了一星评价，如此高的收视率和如此低的评分怎么看都有问题。为什么老人们一集不落追下来的热剧在年轻人的眼中那么贬值呢？为了搞明白这个问题，小奈我特地研究了娘道，并且用两倍速，不好意思，节奏太慢，真心需要倍速来拯救，快速刷了一遍。还实地采访并倾听了老人们对该剧的评价，毕竟网络上真的看不到老年人的意见。所以今天咱们就来聊聊年度争议大戏娘道。娘道的导演郭靖宇前段时间出镜率特别高，因为他在接受采访时毫不避讳地抨击了现在电视剧满收视率这个现象，还说这都是业界公开的秘密，隔壁扑街的天盛长歌就是没有满收视率才创下了芒果黄金档十年收视新低。本来大家都支持由导演改站出来为好剧发声了，结果娘道一播出立马遭到了不少反。年轻人不待见这个剧其实有很多原因，而反反复复被提及的则是该剧的三观有问题。故事发生在民国期间，娘道两个字已经很明显了，这是一部关于母亲的剧。女主叫英娘，命苦家穷，七岁的她便卖身葬父，将自己卖进了一户姓龙的家里当丫鬟。而她不知道的是，龙家每隔十几年就要举行一次祭祀，由于每次都要用活人，所以英娘从小被当作祭祀对象进行培养。到了14岁那年，她被龙家五花大绑送人头，可是好巧不巧，祭祀遇到了土匪，英娘失足跌入了河谷，所有人都以为她死了。然而编剧并不打算第一集就大结局，于是给了英娘套上了金钟罩铁布衫。英娘不仅没死，而且还流落到了岸边，被好心人救起，改名换姓后还点掉了泪痣，从此没人知道英娘曾经是龙家祭献和姑的身份。好巧不巧，英娘在几年之后意外在河边救起了龙家二少爷，而这个少爷为了报答他的救命之恩，直接就娶了英娘。然后故事就回到了起点，英娘再一次回到了龙家。龙家家大业大，所以勾心斗角正常，争风吃醋正常，英娘不被算计不正常。很快有人就开始怀疑英娘就是当年何说。接下来各路妖艳贱货轮番登场，可我们的英娘并没有像宫斗剧里那样黑化，此时此刻她只有一个梦想，给二少爷生个大胖小子。在生孩子这个主题上，娘道遭到的质疑最多。英娘拼死拼活并不是为了生孩子，而是为了生儿子，可惜走了两趟鬼门关，却得了两个女儿，一个叫盼娣，一个叫招娣，这放在现代见了撸，赤裸裸的重男轻女啊，还在女儿的名字藏弟弟。那么想生儿子，你家是有皇位要继承吗？其实打开家庭论坛，孩子的性别永远是撕逼榜单的 top 系列，甚至还是很多婆媳矛盾的导火索。但英娘却毫不避讳自己想生儿子的想法，逮谁就炫耀自己肚子的老三绝对是小子。然而好巧不巧，第三胎还是女儿，咋办呢？龙家也是大户人家，总不能溺死吧，那就养着，取名念帝。至于儿子，继续不生到不罢休。最后英娘终于生到了儿子，可惜老公却死了。即使这样，一家人依然喜大普奔，尤其是英娘，她觉得这个带把的小子终于可以位列王夫之灵了。
WTF。其实攻击重男轻女只是众多讨伐生一个声音，女主的圣母人设也让很多人到乎不能接受。阴娘她的身上集合所有包子型人格的所有缺点，不会为自己争取，不懂得为自己争取，所以她会跪在地上哭诉自己没本事，生不出儿子，辜负了夫家的期望。 WTF。 宫斗剧里女主刚开始一般都是包子性格，任人欺负，黑化后成功复仇，走上人生巅峰。虽说俗套，但至少看到了女主的转变，以及黑化后的那句 OS， 老娘不是好惹的。然而我们的阴娘，她的心里只有爱，哪怕那些恶毒女人对她百般加害，她都用一颗博大的胸怀包容了所有的仇恨。观众再着急也没用，你只能眼睛睁看着坏人被洗白，人家一家老小和好如初，然后幸福快乐的生活在一起。是的，你一点脾气都没有。而阴娘则被竖起了坚韧的大牌，仿佛在说，女人们只要学会了忍，总能守得云开见月明。 WTF。 另外娘道，虽然受众群体是奶奶妈妈辈，可是里面玛丽苏情节却是连仙肉偶像剧都不敢拍的。阴娘虽然成了寡妇，还带了一堆孩子，可是这剧里几乎每个男人都爱她，反正就是爱，没有理由的爱。综上，网友们占领了豆瓣，像烈剧罪状一般将娘道批判的一文不值。然而妈妈们奶奶们又是怎么评价这部剧呢？其实他们远没有网友看得那么深，他们也说不出体现的女性意识，更不会觉得里面的情节有什么不对。而且故事发展很慢，哪怕中间断了几集再看也不影响，非常适合饭后十分躺沙发上追剧。很多人说这剧的背景发生在民国，那个时代女性本来就没有地位，加一点戏剧的效果，并非恶意宣扬，是网友们太敏感。导演也对豆瓣评分感到委屈，我们明明是将不好的一面拍出来，是为了表达谴责的态度呀。那么谴责和批判到底怎么拍才合适？小奈特意找来了《使女的故事》里的一张截图。如果从电视剧本身的角度来说，娘的中规中矩，情节略显拖沓，一些五毛特效也有些出戏。但作为一部八点档，尤其受众群体还是中老年人，那么电视剧在宣扬的价值观上就要做出一个正确的引导。其实从琼瑶阿姨的戏被批三挂不正开始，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关注并思考影视作品里的价值观。偶像剧告诉我们，傻白甜真的能吸引霸道总裁。醒醒，这年头偏连的除了童话还有很多国产电视剧。要说娘道为啥引起这么大的吐槽，要小妹说，导演真的挺冤的，主要是角度问题没有把握好，一味展示女主的苦难和白莲，不但没能起到批判效果，反而成了高级黑。所以女人世上最棒的三个字不是我爱你，而是靠自己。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